是唱他说的，还有最后那一段，亲爱的你的妈妈等着我回来在那片白花，弹着我就唱，我唱了。来，那你说这我可以拿着音箱出去挣钱了？可以。我能挣到钱吗？拿着音箱就这么唱歌？在哪的？那废话，肯定的。应该能。我汪峰的彼岸。来。多少钱啊？600多钱。不行，我不想。就这一个这个。